去年和台湾断交的尼加拉瓜，从2018年的抗争风暴以来，政府已经是关闭了163个进行人权还有社会文化的非政府组织。而日前，国会又再通过了议案，增加25个机构被关闭。 75 votos a favor, 0 en contra, 16 presentes, 16 abstenciones, 0 presentes. 由于尼加拉瓜总统奥蒂加领导的桑定民族解放阵线在91席的国会占有75席绝对多数，奥蒂加政府勒令关闭25个 NGO 的决定毫无阻碍的定案。执政党的理由是这些 NGO 涉及敛财，同时没有照规定揭露财务状况，因此依法将他们勒令停止活动，财产也全数充公。Pero en el fondo es que bueno, hay señales claras de que está pasando la factura, ¿verdad? Porque algún momento llegó a criticar, pues, la dirección del gobierno y también, pues. 从2018年4月中旬开始，尼加拉瓜民众因为抗议社福政策改革，同时加税又减少社福支出，最后演变为从1970年代桑定解放阵线革命以来最严重的社会动乱，造成数百人死亡，1000多人被捕。奥蒂加政府虽然做出一些让步，释放约200名的政治犯，但另一方面却开始以扫荡非法敛财为由，勒令关闭一些从事人权和社会文化工作的 NGO。到这一次最新一波之前，已经有163个非政府组织关门大吉，加上这25个 NGO 被关闭的组织已经超过180个。针对奥蒂加政府的行为，尼加拉瓜驻美洲国家组织大使上个月就辞职以示抗议。不过，欧美各国目前也只能以口头呼吁，要求尼加拉瓜释放政治犯，停止打压反对党。公视新闻徐嘉文编译。